双马尾的发型，不仅简单还十分的简练，颜值在线的女生扎着双马尾能尽显清纯可爱，可以秒变清纯无敌美少女，这也让女明星们很喜欢。接下来大家就一起看看那些扎着双马尾的女明星吧。欧阳娜娜，欧阳娜娜虽然只有18岁，但是她的眼力一触角可谓是跨足了多个领域啊，一手大提琴拉得也很好，很有音乐家的气质。扎着双马尾的欧阳娜娜不仅外形甜美，还青春尽显，气质也很好。陈乔恩，陈乔恩可以说是不老女神了，虽说38加了，但扎起双马尾的她依旧是个18岁的甜美少女，配上乔恩牌的甜甜大笑容，依旧青春无敌。谢娜，现在的谢娜已经升级成为妈妈了，张杰也在节目上夸奖成为妈妈的谢娜，成为妈妈的谢娜一定是很迷人的。谢娜这张扎起双马尾的造型少女范十足，看来谢娜不仅是百变大咖，也是百变女神啊。杨幂，杨幂虽然是扎黑体质，但是不妨碍人家家庭事业都经营得很好，扎双马尾的杨幂更是化身为美少女战士，青春力十足。这是要代表月亮消灭你吗？唐嫣个子高挑，长得漂亮的唐嫣扎起双马尾，戴着小草帽，真的很好看啊。如今也有了自己的白马王子，甜蜜的恋情也是羡煞旁人呐。赵丽颖演技在线，颜值在线的赵丽颖凭借自己的努力一步一个脚印的走到了今天的位置，真的是很努力。赵丽颖本身长着一张娃娃脸，看起来很小只的赵丽颖很可爱，一扎起一双马尾来更是可爱到爆，肉肉的小脸，可爱的笑容，真是有种软萌的可爱。刘亦菲，身为神仙姐姐的刘亦菲好像不管过了多久都可以这么青春无敌，标志的脸配上减龄的双马尾，可爱又清纯，就好像当年学校里的清纯校花。杨颖 baby 近年来的发展势头真是越来越好了，虽然已经当了妈妈，但气质身材依旧那么好，但漂亮的 baby 扎起了双马尾却有点吓人，因为她的妆容是走的恐怖风格，幽灵妆容虽然很好看，但是让人看了有种害怕的感觉，实在有些吓人。迪丽热巴，身为新疆人的热巴本来眉眼就很深邃，什么造型都能驾驭的了，扎着双马尾的热巴大大的眼睛，个性的耳环，五官精致，看起来十分的养眼，感觉像是从漫画里走出的少女，梦幻又漂亮，说热巴是第一名不为过吧。不愧是我们的气质女神胖迪，这几位女明星的双马尾你们喜欢哪一位呢？